上班位干成一条哈，你停吧。你别在干成一条。怎么完全和你吻合？门上了，或许就是你来了。反复心有所念的你也点汽车，一束花可以实现一片灿烂，一叶落一世无可被尘埃沾染。那买啥衣服真的？哦，你不如你穿衣裳染吧，走。好、哦，你赶快买点走。我也买点两个重要，我只能买这个大衣服、哎。我先来擦了哈。闭上眼睛听着风说些什么，银色怎么完全和你吻合，门响了或许就是你来了，反复心有所念的你也惦记着，一束花可以世界一片灿烂，一叶落满意世界尘土染，一双眼纯洁而甜令人心安，一颗你温暖的心让天空透蓝，一束花开一世界的灿烂，一叶落满意世界尘土染，一双眼纯洁而甜令人心安。你是不是要在这儿呢？梅姐，你现在在逛牛川？啊，梅姐，你们去哪里？我去街上买点东西。哦，要早点走呢哈。先走哈。哎。快捏成你的面容，勤快有啷子用哦？你看他天天在屋头干农活，穿的衣服都是各色地摊货。银色怎么完全和你吻合，门上了或许就是你来了，反复心有所念的你也惦记着，一束花开一世界一片灿烂，一叶落一世无可被尘埃沾染，一种眼神可这钱你要看的哦，早知你回来哇、啊！家里面没得油啊，我准备出去买瓶油。你上街买油，你都穿着衣服去。大嫂，我在家干农活，穿随便点都可以啊。小琴啊，也是低谷的时候，就也要注重自己的外表。如今这个社会，都是先敬老以后敬人，形象永远是走在能力的前面。没有谁会透过你邋遢的外表去发现你内在的美，晓得不？嗯，我知道了，嫂子。来妹，你去洗菜，我去买，我开车快点。嗯，好。一束花开一世界一片灿烂，一叶落满意世界尘
一颗你温暖的心，让天空透亮。姐，有我买回来了，顺便给你买了套衣服。嫂子，你又给我买衣服搞了呀嘛？我们还有衣服穿的呀。那人们都穿了嘛。好的，你们谢谢嫂子哈。你来过，请我整好饭的。好。一束花开，映世界一片灿烂；一叶落，满溢世界一尘不染。一重年趁着它，令人吃饭了。一颗你温暖的心，让天空透亮。这牛肉好好吃啊！婆，我现在离婚了，又回来和老爹老妈在家里住，你们有意见不？我们有啥子意见啊？我们又经常不在家，有你在这儿照顾老爹老妈，我们还放心点呢。就是啊，小晴，这都是你的家，你想住多久就住多久。好，嫂子。香哦哈，小宝宝，嘿。小晴，小晴。老妈，你跟哪来哦？你不是看你干妈了吗？我讨那点竹子你拿去给他们。哦，老妈，你还想得那么周到，还讨弄点竹子给我拿去。给你拿点竹子去，然后拿点钱给你来买大路买子去。哦。妈妈，我去了吗？走了走了哈。哎。苍白的那一圈抹不去重重的心情。你的面容原来像你一天一无风娘上眼睛听着风说些什么娘脸色怎么完全娘和你吻合门上了或许就是你来了仿佛心有所念的你也等起车一束花开，映世界一片灿烂；一叶落，一世无可被尘埃沾染。一种眼神刻的令人呼喊，一心断你一温暖。闭上眼睛听着风说些什么杨杨娘你们去哪里了哟陪小子来陪小子来啊我去用来过去吧你吃饭哈好不好仿佛心有所念的你也等起车一束花可以世界一片灿烂一叶落满溢世界一尘不染一双眼穿着它令人心酸一颗你温暖的心让天空透蓝一束花开一世不灭的灿烂一叶落一世无可被尘埃沾染啊，爷爷，我下午的时候就来弄啊，我来弄不行，你们在屋头，我都先蒸饭等你们啊。你这些金孩子。待会去早点回来，太黑了，蛮不安全。好的，好的。奶奶。嗯。我奶奶，奶奶吧。